可以说，咳嗽病人哮喘是在诊断还是比较困难的，因为它没有金标准。它的金标准呢，就是病理学检查，但你不可能将每一个小孩都拿点气管的这个活体组织来做检查。那在世界各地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诊断标准，好像欧洲、美国，他们那个诊断标准呢，都不强求那个特实有什么一定要咳嗽4周以上这些没有的他主要强调就是用了抗哮喘的药物，它治疗有效，他们就强调这一点。但我们国内呢，跟日本呢都比较相似强调呢咳嗽的时间要超过4周以上，晚上或者早上起来干咳为主临床上呢没有感染的真相，就没有好像细菌感染病毒感染没有这些真相，或者经过一段比较长时间的抗生素治疗没有效而且抗哮喘治疗呢有效还有一个呢，就排除了其他引起慢性咳嗽的原因。这4点是最主要的。当然了，还有一个继发试验阳性，就是我用了乙酰胆碱性的刺激以后呢，它会咳嗽加重还有这个家属有那个哮喘或者过敏性疾病这些病史。但我们最主要的头4点，这个排除的比较困难。这么多慢性咳嗽的人，一定要慢慢的将所有的排除掉假如你有些病人诊断了是了，但是呢治疗效果不好，那你就不能算他是。所以很强调一定要有抗这个哮喘的药物治疗有效才能诊断。即使你这个气道高反应性存在了，也不能诊断它。检疫的标准是有还跟刚才讲的一样，它也不是金标准，就这个初步来考虑它是这个，一般是强调第一点，咳嗽的时间要持续4周以上。第二点呢，就是用抗哮喘的药物治疗有效，那我们就可以考虑它是咳嗽病人哮喘。但正如刚才讲过，它这个哮喘呢跟咳嗽病人哮喘都是一个排他性的诊断，就将其他的所有的疾病都排除掉了，我们才能诊断所以这个是一样还有很强调是抗哮喘治疗有效。